这是巴基斯坦的烤玉米啊，跟其他国家不一样啊，它是直接埋在这个土里面烤啊。How much one piece？30哦，30卢比一个是吧？也就1块钱。Two piece, yes。哦，他把这个玉米埋在这个土里面啊，底下应该有那个炭火在烤。我去，我第一次吃这种在土里面烤的这个烤玉米啊！哇，这个玉米全是土啊！现在这个小哥在给我撕啊，撕开了，撕开了啊！有没有玛莎拉？有啊，哎，他听懂中文了呵呵 ，OK OK， 炭烤玉米全部加玛莎拉 ，Yes Yes， 还有那个橘子沾上那个玛莎拉，然后在这个玉米上刷来刷去啊，那这个也是一个巴基斯坦的特色啊，特色小吃是吧？玛莎拉刷玉米呵呵，这个兄弟看起来还是条件比较差的啊，这个100给他 ，No change OK， 不用找了啊，一个来一个，来一个，嗯。有点土味儿，来巴基斯坦旅游，每天都是超越自己。